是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？边学边试，生活志。眼前的这个就是我的那个音箱了，音箱的尺寸就是这么大，2.1的音箱，宽是14，高是20。然后我们先试一下这个旧的音箱，它其实是有问题的。它的功能也非常简单，就是这样的一个音频线插进去之后，然后播放音乐，它没有蓝牙。这个是声音旋钮，它有点接触不良，声音会呲啦呲啦，有时候调节声音会不管用。然后再点一下，它声音就又变高了。这一次呢，然后我们就用这个功放版给它改造成支持蓝牙、支持 U 盘、支持音频输入的一个音箱。然后我们给它翻到后面背面，这个音响它是直接插220伏的电，里边内置有电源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音箱的一些参数，它是小于15瓦的，电源是220伏的，然后这边是左右声道，通过这样的压线柱把线给它接进去的。然后这个是音频输入线，220伏的电，一个电源开关。这个小音箱也没有什么特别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把线给它去掉，这一共2根线，正极负极，红色的为正，黑色的为负。把左右声道的音箱都给它去掉，然后我们开拆吧。这个是怎么拆的？我们先把能看见的螺丝先给它去掉吧。这个音箱的腔体它是那种木屑压缩板压制成的，然后每块板通过胶粘在一起的吧。我的打算是这样的，将这里面的电源板和功放板给它拆出来之后有机会的话，我们把这2块板子和我一些没用的喇叭给它重新组装成一套音源输入的音箱，插线的音箱。这个电源板也是非常简单的。然后这个音箱还不小呢，我在里边看见了，但是这个没有螺丝了呀，怎么拆呢？在前面板吗？这个2个旋钮肯定是能拆掉的。旋钮拆掉了，然后下边这也拆掉了。这有个螺丝，我们把前面这个布给它撕掉吧。这是粘的吗？还是说有螺丝的？这样摸起来的话，没有摸到凸起的螺丝钉，也没有摸到螺丝钉的洞。我打个灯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功放板音掉了，低音炮是用螺丝固定在里边的。板子也拽不出来，你直接从这个前面板入手吧，它这个是胶粘的。我们先把这层网布给它撕开吧，看看有没有螺丝之类的。没有螺丝固定，都是胶水粘的。
整体就是这样的。这是一个功放板，也不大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接线啊，这个是负，这边写了是负正，有白色条的是正极，它连到这个 BASS， 然后负极是 GN， 然后左右声道的话，我们看一下后边这个左右声道的，看一下那个接线柱，黑色的是负极，两边是正极，中间是负极，是这样接的。我们了解到是这样的状况之后，然后我们把喇叭都给它去掉吧。然后这个接线柱的话，我们也给它去掉。然后就是这个电源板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电源线也给它去掉吧，不然它掏不出来。这个是音频线，音频输入线我们也给它剪断，然后我们给它保留一点颜色，方便之后再给它接起来。功放板已经拆下来了，电源板、音频输入线，我们先给它清理一下，先稍微擦一擦，然后我们规制，把这螺丝旋帽先给它装上去。这还不太行啊，它俩是一样宽的。本来我想着把这个功放板给它放到里边呢。但是打开之后是这样一个情况，同时我也在想，不可能直接把另一套功放板给它放到里边再接线出来，那样的话就浪费了一套功放板。同时呢，我也想拆开里边看看里边到底是什么样的。既然是这样的话，那就还这样直接固定吧。这个喇叭是4欧的，这是一个低音炮。这个喇叭这么大，功率都不大呀。这个功放板还是直接放上边吧。功放板也不太容易放到里边，其实是可以这样去放的，然后这样插进去，但是它这个板是木屑压缩板，我手头也没有很好的工具给它裁的比较平整，而且很容易把这个板子给它破坏掉。如果是要这样去放的话，我前面也要开这么宽的口子，这么宽，然后这么长，后边的话我只需要开2个小洞，但是这样难度也是不小的，不好开。如果只开这2个的话还行，难看就难看一点了。但是这样一开一个这么长的，一下子这个板子的结构就非常脆弱了，放到里边更不行。我们不仅需要把这些旋钮给它漏到外边，而且后边的这个接口也需要漏到外边，所以说还是放上边吧。下面就是接线了，把线接一下。这个接线柱也没有必要了，因为是这样的接线柱，总不能把线在外边再接到里边，绕到里边再接出来，也没有必要。那最后的话就是接根线把这个低音炮正负极给它引出来，然后我们后边把所有的洞找个东西都给它补起来，最后再用胶水把这块板子给它粘上边。然后这些洞的话，我准备使用这个硬纸板，到时候用热熔胶给它粘到上边，给它粘到里边，给它补起来就行。线的话我们就用这样的线吧，然后我们估算一下线大概用多长，这么长应该是够了。红色的为正，黄色的为负。结实了，然后我们就用胶棒给它补洞，然后再给它粘上去就行了。后边接线就非常简单了。这个洞就用它。最后的话，我们用，如果有自喷漆的话，会更方便一些。
其实这种补洞的方式，最好的方式不是用这种热熔胶，有专门的喇叭的密封胶，但是不是没有吗？现在就尽可能的利用身边的东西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们把上边的胶给它先刮掉一部分嘛，不然太高了，越粘越高。这种喇叭的密封胶还是挺软的，并不硬。这个音箱也是非常老的，有10年了吧？不对，就想想，至少得有15年，就这吧。趁这个热熔胶没干之前，赶紧给它按上去。有密封胶的话，尽量用密封胶，这样还是有缝隙的。我们再给它四周再给它补一点吧。旋转，旋转。哎，弄错了一点，应该先把它补好之后再补前面板。哎，失误呀！站外边吧。请把这首歌，给它补到。再给它补这边儿。请把这首歌。感觉还行。OK， 我们摆好位置，左声道、右声道，就是这2个小音箱。OK， 然后我们接线，先接低音炮吧，红色为正。然后我们接左右声道。再确认一下线，正负，正负，负正，负正。OK， 现在只要接电源就行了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功放版的供电说明。我们打开那个低音炮，它上面标了是只有一个4欧，瓦数的话不知道，然后我就假设它为70瓦吧。它肯定没有70瓦，甚至还没有30瓦。然后低音炮24伏，然后左右声道的2个喇叭，它应该就是不超过10瓦，所以说只接24伏的电就足够了。然后这边电流的话，工作电流它是10安及以上，它这个供电电压是19伏到51伏，甚至可以说我们给它直接接个19伏它就够用。但是保险起见，咱们还是接24伏吧。电流的话就接10安，我这个电源最高只能输出6安，那就24伏6安吧。这一次的话，我们直接插 U 盘吧。电源指示灯已经亮了，
然后4G 是切换模式，1、2、3、4。是谁开始先主张？没什么大不了。我把音量调到最高，它的功率最高还达不到10瓦，最高是9瓦。是谁在敲打我窗？是谁在撩动琴弦？那一我们再看一下它这个旋钮的功能，低音炮的频率调节，就是这个。我调节的时候就感觉这个喇叭就像敲鼓一样，梆梆梆梆。剩下的都是音量调节，这个是低音炮的音量调节，这个是左声道的音量调节，这个是低音调节，这个是左右声道的高音调节，这个是左右声道的音量调节，这个是一个多功能键，左右旋的话是总音量调节，可以调低音炮左右声道，然后就是按下去的一个功能。单击播放暂停，双击是下一首，3击是上一首，4击是切换模式。然后这是开关，电源开关，然后这个是3个小灯，是模式切换。一开机的话，它自动是使用的蓝牙模式，4击之后它就会切换到 USB 模式。然后下期我们可以把这个电源板和功放板再给它接一组喇叭低音炮，然后给它做成另一个小音箱，其中的旋钮有些可能接触不良，然后我们也给它重新修复一下。我已经买了一个修复的一个神器，到时候看管不管用，就是把它这个接触不良给它重新弄一下，看看这个神器管不管用，好不好用。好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。我们又成功了，边学边试，你也可以成功。如果你没有时间亲自动手操作的话，可以关注边学边试生活志，同样可以增进生活中的动手维修能力。订阅、评论、点赞和收藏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